上次我们看过这一对喇叭 ProEq 这个 template 的这对喇叭有一个高音没有声音，那我们今天就拆解来看一下这个高音到底什么状况。那如果需要做送修的部分，我们另外再来做送修部分。我们现在拆解这支 ProEq 喇叭，现在就开始吧。一样，我们再来量一次它的高音是不是真的挂掉。电表之后，真的挂。好，那我们就把它解焊，把线拿出来。然后我们再用电表再量最后一次，看看是不是真的挂了。真的挂，这颗 ProEq 的高音呢，看起来很像那个 Scan Speaker 的产品。其实坦白说，我不是很确定啊，不过这看起来真的蛮像。那顺便我们把低音拆下来看一下。这颗低音看起来很像是挪威的 SIS。 好，单体我们也给它卸下来看一下。其实有的时候我们在拆这种早期的喇叭，真的就是觉得早期的东西真的做工比较扎实。你可以看到它这些焊接的地方都不像现在都为了求快速然后节省成本啊，搞一些就是用快速接头的方式直接做排片做插的就可以。像这种早期的喇叭，人家都按部就班，一步一步的把该焊的地方都用焊接的方式去做处理。那我们偷看一下人家的分音器，它这就是很标准的二音路的分音器。好，像是这一类的音圈烧掉的高音的单体，我大部分我都会送工厂处理，我比较不会自己弄，所以一般这个东西都可能都要过个几天，然后等那个高音单体修理送回来之后，我们再做进一步的测试。好，那我们今天暂时先做到这边。好，几天以后这支高音回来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高音到底修的如何。OK， 好，确定没有问题，那我们就把这个线给它焊上去。
这样子就完成了。好，我们再把单底给它锁回去就可以了。好，最后锁好的样子像这样。然后屁股的部分呢，我们喇叭单子用电表量一下，是不是有声音出来？哦，有了。好，这对 Template 的喇叭，就这样子算修理完成了。那如果你对于修理喇叭这一方面的问题，你有任何的疑问，那也欢迎你的留言，也感谢你的订阅，也谢谢你的收看，谢谢您，谢谢，拜拜。